嗨，大家好，欢迎收看 Max Idea 即创意。铁打的身体，磁铁打的床，这句话用来形容一到早上就感觉被封印了的起床困难户们再合适不过了。而闹钟对于他们来说，简直就是地狱般的存在。据说毁掉一首歌的方式就是把它当闹钟铃声。难道闹钟注定要遭人嫌弃，永无出头之日了吗？国外有2名设计师设计出了一款反其道而行之的闹钟 Clock Go Sleep， 能让你重新认识闹钟，因为它不是叫人起床，而是催人睡觉的。我们反感闹钟有很多理由，比如叫醒的方式太简单粗暴，但闹钟表示不背这个锅，明明是你们自己不早睡，第2天起不来还要怪我。而这就是这款创意闹钟设计出来的初衷。要是能让人早早的上床睡觉，起床这件事儿会轻松很多。然而想让人早睡可不是那么容易的。微博、淘宝、朋友圈，随便一个就能刷到凌晨3点。那这个时钟旁边加了个涂鸦的闹钟，哪来的底气？实际上，这个小人图案就是催你早睡的关键。到了你设定的睡觉时间，小人能通过翻画片的方式一遍遍重复打哈欠的样子，而且还会同步播放打哈欠的音效。而设计师是想通过打哈欠的传染性，把睡意传递给你。别小看它的催眠效果，大家应该都有过被人传染的经历吧？一个倒下了就等于倒下了一片，简直停不下来。而这其中的原理是人的共情性。我们看到打哈欠，大脑会有特定的部位产生固定的反应，从而导致身体上的反馈。当然，人和人之间存在个体差异，有些人可能反应就不会很大。所以这闹钟到底有没有用，数数你看完了打了多少个哈欠就知道了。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我是大鹏，感谢收看。了解更多全球极致创意，请关注 Max Idea 即创意。